すりお仕置きしてあげるわ。もう忘れられなくしてあげる。気が必要ね。嗨，大家好，今天分享一个大概2万块的体积工作室格斗天王授权雕像，跆拳道战士180公分高的鞭腿女神亮。就又吃土了。外箱还蛮小的，但脚印还蛮大的。另一面就是淋过雨的设计，内箱有高级感，正面直接好看到傻眼。版权就是 logo 的标志，贴的到处都是，毕竟买都买了。这次仅予有限15岁才可以玩耍使用，居然还有拍安装影片，太小看阿远了。梁哥，什么意思？最上面依然有毫无吸引力的预定卡，背面我猜是没用的防卫码，里面配置依然是灰色保丽龙，遮住一切的黑色胶带。懒得再看的编号001证书，跟我猜否极副业是在卖手套的。打开里面东西超级少，这样官方还要拍组装说明。保鲜膜包成这样，我想我知道2万块的价值了。今天必延续上一款不知火舞同款的街机像素字体，搭配一点点角色元素的线条，所以这次的主体只有5个分件。底座除了编号001之外，重点就是首次采用消波块的形状，我是不懂为什么要用桌子，也许要有问洪师傅。桌巾有一种来都来了的感觉，毕竟这下面真的还有一个人物。看完这些没什么特别的之后，把手对准桌布放下去，持吸。高斯够，但没办法把底座整个吸起来，当然是没有万磁王那么强，就是一个不会造成压力跟担心的吸力。人物丢上去之后，组装3样不起眼的配件就组装完了。确定是这样的？这个违反地心引力了吧？这不太就组装完了。毕竟是否极做工跟精美程度，还有服装造型的呈现非常到位，更不用说市场上是最好看的一尊亮。头发有细有粗，还有亮粉的呈现，还蛮刚好的，看习惯了。肩膀这个绕到前面的头发不太自然的设计，莲花的设计超级难看。这些绳结看起来绑得很牢固，三角肌以及隐约的二头肌起伏非常迷人。胸前的服装造型算是最大亮点，真实网纱非常好摸。接下来看一下模范级的腿部线条，双腿重叠的鸭肉变形，肌肉以及颜色，自然坚固美感，脚趾调皮，脚掌细腻，整个服装交代得清清楚楚，美甲就是刚做完光了。看一下脸，收藏价值是我非常肯定的。接下来看这个跟不知火舞的共鸣打底台，捞出来直接泡棉，打开后就这样子一层一大片。大片木板铺上纹理清晰的地毯，性感豪华的黄金边框，根本就是海贼王。我是觉得超级的好看，建议每一个人都一定要有。而且这是没有固定位置的，你要看摆横的、直的，左右对调、旋转都可以搭配。虽然单看梁跟胶位有点收不下去，但这组摆出来绝对列进我想永久收藏的名单。许愿下一款雷欧娜板漆百合，神的千鹤，拜托。那今天分享到这边，谢谢观看，记得按订阅，下个玩具见，拜拜。